家人们，保险真没那么复杂，核心就3个字：转风险。用保险把人生3大雷区都提前排掉，全家日子才能过得踏实。第一雷，走得太早，人不在了，房贷、车贷、孩子学费、老人赡养费咋办？一份寿险就是给家人留的救命钱，就算人不在，也能护他们衣食无忧。第二雷，活得太久，最怕老了养老金不够花，存款坐吃山空。带理财功能的人寿保险，直接给你发终身工资，活得越久领得越多，还是免税的。第三雷，突发意外和大病 ICU 一天几千块，普通家庭根本扛不住。生前福利型保险，一旦生病直接打款，不用求人借钱，尊严和治疗都保住了。那些觉得保险不靠谱的朋友，真到风险找上门，除了掏空积蓄四处举债，还能怎么办？给自己和家人买份保险，不是消费，是用小钱换一辈子的底气。想了解具体方案的，随时私信我，手把手帮你规划。